我们有氪金比较快。对，收到了。科技的力量，我们是新台币战士。不是，是新皮手战士。哦，新皮手战士。哎、其实这比玉龙河漂亮。对。玉龙河太人工了。对，我觉得。这是很大自然。哎、这边的真的很自然。比较拥挤哦，你看它的那个川流比较拥挤了。难怪不可以不能继续往前了。对啊，哦，真的是逆流而上了。这边真的要靠他们的臂力了。哇，你看看这边，真的是很湍急了耶。哦，他们还要用脚。他们每一颗石头都已经踩的已经很，他可能每一颗石头都已经踩到同样的脚步了。哦，嘿嘿，哇！好拼哦。对啊。狗吗？狗狗啦，他们养狗狗很习以为常。我觉得黑豆在这边生活可能更好一点。